结果猫吃完就死了。哎呀，我真是服了。说实话呀，今天我拍这个视频内容呢，我挺早以前就想拍，但一直为啥没整？因为吧，我觉得这期视频的内容挺多人听了呢有点刺耳，不能愿意听。大家要是想把自己家猫养的健健康康的、安安稳稳的，最好呢能认认真真的呢把这期视频看完。大家你看我说的有没有道理？先问大家一个问题，就是你们在网上看没看过那种什么8个养猫的省钱小妙招啊，什么10件什么养猫的平替好物啊，尤其是那种给猫治病吃的药的什么6个平替的药啊。就是以前经常看我视频的朋友都知道，我视频里面总说，就是把给猫用的用品，像什么猫砂盆啦、猫抓板啦、逗猫棒啦，就那类给猫用的东西，我特别支持大家能省就省，就是能自己做呀，那玩意儿只要能用就自己做，不花钱才好呢。但是啊，猫进嘴的东西，尤其是吃的药、治病的药，千万别在这上面省钱了，你弄不好省小钱，你后来就花大钱。我是发自内心的跟各位猫家长说一句，就是吧，别轻易相信网上那些人说的给猫治病的药人用的能给猫平替。咱就想想，猫生病了，咱给猫吃药的目的是啥？是不是首先应该是安全的、快速的、有效的把猫的病治好？既然有专门给猫治病的药，为啥要吃人用的呢？就为了省钱？你算算，它能省几个钱？你少吃2顿外卖它都有了，而且它不一定安全呢。主要是这人吃的药和猫吃的药，就算成分一样，那剂量完全不一样。你不能直接按人的体重和猫的体重来换算这个用药剂量，尤其是啥人用的药里边有些成分猫真是一点都不能用。你就比如说有些大聪明，哎呀，我真是服了，看见自己家猫咳嗽几声，打几个喷嚏，或者一摸有点发烧了，直接就上人吃的肝康膈喜痛，结果猫吃完就死了。为啥会这样？因为人吃的那个药里边含有一种叫乙酰氨基酚的东西，这个东西猫只要吃一点就能造成红细胞损伤和肝脏功能衰竭，然后就死亡。你能保证你那个药里没有吗？给人吃的里头？而且就像这种大体看起来功效差不多，但是成分有区别的药，你能分得清吗？你又不是专业干这个的。咱既然养猫了，就把精力重点放在怎么提升自己的养猫水平上、养猫知识上。你别整天琢磨那什么养猫的省钱小妙招啊！你这不等于上学时候不好好学习书本上的知识，就想着考试的时候怎么打个小抄做个弊，你这能行吗？但是有一种很特殊的情况就另当别论了，就是像我之前有个粉丝，他家住在一个小乡村里头，连人的诊所都没有，你看哪有宠物医院呢？你这种情况就得另当别论了。具体情况呢，咱们具体分析。最后一句话啊，怎么养猫能最省钱？把猫养的健康最省钱。听着像不像一句废话？但是你就围绕这个思路，你好好琢磨琢磨这里边的道理，对不对？